那咱来讲授上帝的话，今日的经文有2位，是伫诗篇119篇41到48节，以及约翰福音16章12节到15节。诗篇119篇41节，上主啊，求你显示你的慈爱，照你的应允拯救我，我就通应答凌辱我的人，因为我靠你的话。求你毋通将真理的话对我的喙抢去，因为我仰望你的判断。我要继续守你的律法，直到永远。我要自由自在生活，因为我有追求你的律例。我伫君王的面前讲论你的教示，嘛袂递到见效。你的诫命，互我喜乐。因为这个诫命是我所意爱，我尊重佮意爱你的诫命，我嘛要哪念哪想你的规例。佮一位是伫约翰福音16章12节，我还有真侪代志要甲恁讲，毋过恁现在还袂当了解。真理的神来的时，伊会带恁了解一切的真理。伊袂照家己的意思讲，会照所听见的来讲，嘛会甲恁传达伫要来的事。伊会将荣耀归予我，因为伊会将我交代伊的甲恁传达。我的爸所有的拢是我的，因为安尼，我才讲圣神会将我交代伊的甲恁传达。先经以上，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真欢喜，甲咱做伙来敬拜上帝。今仔日我要用每日互上帝对你讲话，圣神互咱感动要来甲咱大家做伙分享。咱基督徒一生的目标就是要来荣耀上帝。咱荣耀上帝，绝对毋是因为咱外在的成就，迄是附带的，主要就是这三项，就是咱本身会用反映上帝的美善，咱有上帝的性情伫咱的内底。第二项就是咱会通成做世间的光，照着咱所做的好的代志来荣耀上帝。第三项代志就是咱结出侪侪福音的果子。亲爱的兄弟，特别咱在座的妈妈，祝福你所带出来的囡仔，是会通荣耀上帝的囡仔。所谓荣耀上帝的囡仔，不在于伊伫学校的成绩，嘛不在于将来人生事业的成就。有成绩有成就好代志，但是无拄拄有法度显明上帝荣耀。那欠这三项，真困难去荣耀上帝。所以祝福咱在座妈妈所养育出来的囡仔，不管是伊的人生有啥物成就，至少伫这三项。伊会通来成做一个荣耀上帝的囝儿甲查某囝。当然，今日所读的圣经诗篇119篇的41节，直接讲：耶和华愿你照你的话，互你的慈爱，就是你的救恩临到我的心上。第43节讲：求你叫真理的话无离开我的厝，互我仰望你的典章。我要自由来行。白话字的圣经伫这个所在，这个是和合本的翻译。第45节伫遮咧讲，我要自由自在生活，因为我有超出你的律例，所以这个看上帝话，会通互咱去体会到今仔日的诗篇的作者讲，等于读上帝话，伊会通去体会到上帝的救恩。可能伊伫危险甲拄着对敌的压迫的中间，人真艰苦。伊倚靠上帝话，互伊会通自由自在生活。伫拄着困难的时阵，拄着压迫的时阵，伊同款有法度自由自在生活。所以上帝话是真理，会互咱得到自由。伫新约的中间，将这项代志讲了更较清楚。台湾新人院已经退休的教授林鸿信牧师。伊会通讲是咱台湾咧研究圣神第一个权威，
嘛是伫我做学生时代，伊将即个圣神的教导真完整引带入来到台湾的教会。伫我做学生的进程，差不多老师毋捌咧教什么叫做圣神，但是伊是会通讲是第一位，嘛会通讲上界有权威伫台湾咧教圣神。伊讲了真清楚，伊讲真理的神、真理的圣神引带人进入真理，互人得到自由。真理的圣灵引导人进入真理，使人得到真正的自由。所以今日咱所看的圣经的中间，约翰福音8章31节，耶稣对信的犹太人讲：“你若常常遵守我的道理，就真正是我的门徒。你要知影真理，真理要让恁得到自由。你们必晓得真理，因为真理必让你们得到自由。”然后继续搁看。第16章的第13节，伫遮来讲，等真理的圣神来，伊要引带你明白一切真理，因为伊毋是照家己所讲的，乃是将伊所听见的、听到拢讲出来。伊要将来的事来甲恁讲。这是耶稣要离开这个世间的时阵，耶稣伫这个世间3年久，伊的教导结束了后，耶稣知影伊要离开学生啊，到伫天顶啊。然后，什么人要来继续教导这个真理？什么人要互人教导迄个真理，会通教入去人的心？亲爱兄弟，就是圣神，就是圣神。所以，若无圣神，人无法度明白真理啊！伊看上帝的话，白纸黑字，逐字拢读有。伊看上帝的话，伊甚至嘛知影这个意思，但是真理未入去伊的心，除非圣神。除非上帝灵伫伊的心底，所以伫初代的教会有一个真出名的教父，这个人叫做奥利根 （Origen）。伊讲圣经是上帝的灵所写的，请你注意这句话：圣经是上帝的灵所写的。圣经是上帝的灵感动人去写落来，无圣神的感动，人无法度写出来。圣经是神的灵所写的。这个奥利根是主后185年，所以耶稣死了后差不多1世纪，初代教会教父，互人看去，并不是敢若只有一种互人雄雄看见的显明的意义，是更较有大多数人所忽略的意义。读圣经有，毋是你表面所看的意义，足侪是真侪人所忽略的意义伫内底。因为遐写出来话有某一种奥妙的形式，甲神圣的事物的形象。圣经记载真侪奥妙的事，你看无，因为无上帝的灵伫遐感动。你看到内面真侪故事，这故事真简单，你看袂到内面的意义。因为无圣神，上帝伫圣经内面真侪神迹奇事，嘛有真侪的异象，真侪图像，甚至有人伫咧个梦的中间去梦见到天顶的景象。伫启示录，上帝互伊启示讲将来末世是啥物情况，将来咱去到天堂是啥物情况。亲爱兄弟，你看这敢看有？你看无？你看无？因为写这的话的人是去用上帝的灵感动，所以读的人，除非伊互圣神感动，无伊嘛读无这的题。伊毋是干那你表面所读到意义安尼尔尔。然后伊继续讲，全教会中间，伫当时的教会有一种的见解，整个的律法就是指上帝是属灵的。不过，律法所传达的属灵的意义，并非所有人拢知。独遐伫智慧甲知识的话内面，互圣神的恩典所摸的人才知。所以，伫遮无否定讲，咱爱用咱的智慧甲知识去明白圣经，伊无否定。但是完全明白的，只有互圣神的恩膏所摸的人，才有法度真正知影这个道理。这就是这话所讲的，真理的神来的时阵，咱就有法度明白上帝的道理。其实耶稣伫世间的时阵，咱会记得耶稣出世的时阵，当耶稣出世的时阵，其实这段圣经节有一段圣经节，这段圣经节是耶稣出世的时阵。
其实这段圣经节，伫主前耶稣出世的主前800年前的时阵，迄个时阵旧约早就记载啊，圣经早就记载啊，总是人听无啦，人听无啦。圣经早就记载，伫米迦书的所在就记载讲，耶稣基督要出世伫伯利恒，总是迄当时的人根本都看无。当时希律王，当时的祭司头，当时的经学士，因早就知影这段圣经节啦。总是因无一个人想要去认捌耶稣会出世伫倒位，嘛无一个人有备万心，独当时东方的博士。因看到这段圣经，因就开始准备敲吹冒险，对东方来去到伯利恒，因就找到耶稣基督伫遐出世。所以你看，偏偏是启示的话，对当时的犹太人的祭司、经学书有看没有懂，也没有人会去预备。他们看了也不懂，但是对当时这三个博士，因看了上帝就给因指示，因就看天顶的星，然后因就一步一脚印来到伫伯利恒的所在，来敲找耶稣基督，因就拄到耶稣基督。所以因相信上帝的话是真的，因嘛照上帝所写的去行，因嘛去敲找上帝，上帝就互因得到感动。去看到耶稣基督，所以亲爱的兄弟，当咱咧看上帝话时阵，上帝话咱要敲出圣经内面圣神的感动。无圣神的感动，咱无法度去明白这个事。我举一个实在例，当我开始真认真默想上帝的话，是对2008年开始。迄个时阵，我真正逐工早起5点起来，我就认真默想上帝，毋是安尼看过尔尔，搁默想，搁求圣神的感动。有一天，当我咧默想上帝的话，这段话走出来啊，《民数记》第5章第7节，伊爱承认伊所犯的罪，将所亏欠人的数额来赔偿行医，另外爱加上1/5。也归伫所亏欠的人。当我读到这段话时阵，这两个字“亏欠”、“亏负的人”、“亏负的人”，迄个时阵，我就体会到，开始默想时阵，圣神就感动我，咱有亏欠什么人？伫民数记其实咧写的代志，拢是上帝早就写好的规定。是足无聊的，真侪人看是足无聊的，拢是咧写什么规定、法律上的规定。但是迄天就是讲了这句话：亏负的人，将所亏负人的如数备还。迄天我读到的时阵，唔知安怎目屎就一直流，我就开始咧想讲，到底我亏欠什么人？就想到一个人，我想到讲啊，这个人我古早亏欠伊，对到伊的家庭。因为我伤害因的家庭，所以我求主帮助我。因为我感觉迄天，敢若看到这段话的时阵，我体会到我的罪足深的亏欠人。所以我就伫主的面前祈祷讲：主啊，我是一个罪深的人，帮助我赎去我的罪，也互我有机会去赎罪，互我伫这个有生之年会通去行出来。主啊，请你帮助我，请你帮助我，互我有机会来去赎罪。亲爱兄弟，这都毋是敢若字面的意思尔尔，乃是咧读的时阵，你受到就是我。请你咧读上帝的话时，毋通想讲迄是圣经记载，嘛毋通个想讲迄是什么人所犯的罪。当你开始读上帝的话时阵，就算讲一个字一个句，当你想到讲迄是我的时阵，迄个时阵上帝的话就伫咱的心中开始产生变化。亲爱兄弟，咱就对罪的中间得到自由啊！
上帝的话是照着安尼，互咱得到自由的。所以当你读的时阵，你要想讲，迄是什么人？迄是圣经咧讲的话，迄意思我拢知。当你无受到讲读到讲，迄是我的时阵，永远对你无意义。你嘛袂对读上帝的话中间得到自由。搁另外一解，同款2008年的8月14号，民数记第6章22节，伫遮安尼讲：耶和华甲摩西讲，你甲阿伦甲你的囝讲，恁着安尼为着以色列人祝福，讲也愿耶和华赐予你，保护你。亲爱的，这头咱逐礼拜拢咧读，牧师咧祝福拢用一句话。咱若看这个意思，感觉真好，无啥物代志。总是迄天圣神的感动，甲我讲啥物？你有常常咧祝福别人无？你有没有常常在祝福别人？你所讲的话有常常咧祝福别人无？兄弟，你有无？我甲你讲，迄天圣神甲我感动，拄我受到昨迄个时阵，我伫公报社，我受到我咧读这段圣经的昨，我才甲我同工伫遐咧嫌东嫌西，迄个社长做了够无好，迄个同工做了无好，迄个人安怎？迄个人是安怎？迄个人是安怎？嫌东嫌西嫌歌嫌经，念东念西，埋怨一大堆。亲爱兄弟，敢有影？你有常常咧祝福别人？我才无啥相信。迄天我体会到讲，原来我的嘴无常常祝福人。无讲祝福的话，迄个时阵我的心中真艰苦，我就搁甲上帝祈祷讲：上帝啊，请你帮助我，今仔日我决志，我所做的事，我所讲的话，拢要祝福人。亲爱兄弟，迄个时阵真理就互我得到自由啊！阿免。当你读上帝的话的时阵，你知影讲迄是对我讲的时阵，真理的话就对你中间得到自由。这是上帝话的奥妙，所以当圣神感动咱，你这款的体会的时阵，你愿意顺服的时阵，一日一日的顺服，上帝话互咱得到自由。迄个罪无搁再伫咱的心里，互咱得到完全的自由。当咱安尼做的时阵，圣神会帮助咱。圣神会帮助咱啥物？圣神帮助咱几项的事。互咱在读圣经的时阵，除去用我家己自我的观点去读圣经啦，亲爱兄弟。为什么咱需要圣神的帮助？因为你每一届咧读上帝的话时，有含了一款的危险，就是你咧用家己的意思读上帝的话，用你的训练、经验、教育、知识，你所读的册去解读上帝的话。但是你却唔知影讲是上帝的话要对你讲话。不是你要去用你的智慧能力去解释上帝的话，而是让上帝的话来对你说话。所以咱需要圣神的感动。每一个人读圣经的话，想爱讲圣经，上帝啊，请你帮助我，请你启示我，圣神，请你感动我。你只要一天一个感动，一个感动，你就有价值啦。圣神嘛会通，互咱真做咱的新的创造，互咱有新的观念、新的意义。圣神嘛会拄起咱的行行，圣神会催逼咱去实行上帝的话。所以圣神伫咱读圣经的时阵，真做咱上界好的帮助。当2019年的时阵，迄个时阵差不多 COVID-19 开始的时。迄个时阵，我的囡仔，伊去考航空公司，真侪人考，伊嘛拢考过啊。到最后一关的面试的时阵，迄天的早起，阮全家都做伙祈祷，结果迄天早起，阮大家全家做伙祈祷，伊真无简单，几若千人的中间拢过啊。到最后一关的面试，去到航空公司的面试的时阵，最后迄天，阮伫遐逼切祈祷，而且我一直甲伊教导讲，你要有信心，你要有信心。做上帝囝儿甲查某囝爱有信心，所以牧师我为着伊祈祷，为着伊祝福，伊就去考试啊！伊真欢喜去考试，足有信心去考试。亲爱兄弟，你有考掉无？无。
后来公布的时阵，无，迄个时阵伊足生气的。讲上帝，你若不爱互我调，你头先就莫互我调就好啊，那等到最后才不爱互我调。伊开始对这个信用三心怀疑。爸爸，你误导我了。那个信心是迷信，上帝不一定会听人的祈祷，所以我不爱读圣经啊，我嘛不爱去教会啊。我的心情艰苦，亲爱兄弟，特别咱在座做妈妈的，你若是基督徒的妈妈，有一天你的囡仔拢会来到，有一天会来到一天，伊会对伊所信的开始怀疑啊，伊拢会来到迄个时刻。但是咱来到迄个时刻的时阵，咱的心无拄拄变啦，嘛无法度拄拄啊，有法度接受啦。咱的心灵伫迄个时阵会艰苦，是讲啊奇怪，以前拢无问题，哪会突然发生问题？所以迄个时阵，我嘛会担心，嘛会烦恼。啊，我将我所有的担心伫读圣经的时阵，我拢甲上帝讲。啊，我的囡仔是毋是以后？你敢知影？咱人就是安尼，讲一个影生一个啥物？就是一个囝。小可代志咱拢会愈想愈歹，所以我就愈想愈歹。伊敢会以后拢袂阁倒来教会啊？伊敢会永远拢袂阁信耶稣啊？伊敢会阁无法度阁来服侍上帝啊？主啊，是安怎发生啥物代志？你啊，我阁想到讲，啊，我是一个牧师呢。啊，阮囝拢无信上帝，我来教会，啊，我以后要来当教会徛起。哦，什么歹的状况拢开始安尼生出来啊！在座兄弟，这就是咱的本质啊！这就是咱的本质。你会像我安尼的人，扯牙手，对吧？拄着歹代志，你会一直想，一直想，一直想，足歹的。咱的本质是安尼，确实是安尼。所以伫迄段当时。好佳在，我有读圣经的习惯。读圣经的时阵，上帝给我一个感动，单单爱你的孩子，为他祷告。独独听你的囝，为伊祈祷，迄就是一个感动尔尔。我就甲主讲好，单单爱我们的孩子，爱我们叛逆中的孩子。为他祷告，我就将这句话感动的话，一直刻条在心内。所以我逐天一直提醒我家己，圣神感动的话，就是独独听你的囝为伊祈祷，听你的囝为伊祈祷，我就为囝敬正祈祷，而且逐天大概看到伊的时阵，就气一解，但是气的时阵就搁想讲，单单爱你的孩子。为他祷告，拢是伫足受气的中间来祈祷，足唔甘愿的时阵，而且祈祷甲足唔甘愿的，这就是事实。但是我坚持安尼做，安尼坚持偌久呢？每一届后来去新竹上班，所以主日转来台北的时阵，转来台北的时阵，牧师娘真好，就拢煮足好食的。请伊，而且转去到竹北的时阵，啊，阮就开车送伊转去，嘛无甲讲圣经的道理，拢无讲啥物，就是替伊祝福，替伊祈祷。单单爱你的孩子，爱你叛逆中的孩子，而且为他祷告，我就坚持做这项。安尼偌久呢？1年半，足足1年半较加。上帝真正感动我的囡仔。有一天，牧师娘看到一个异象，我的囡仔伫台南城大校园的大树骹伫遐咧学罗上帝。伊开始甲我讲，上帝予伊一个异象。圣神对我常常是一个意念，但是圣神对牧师娘常常予伊伫一个图像，予伊伫困的时阵会梦到这个代志。迄个时阵。伊看到我的囡仔伫城大大树骹伫遐学罗上帝，感谢上帝。果然过无偌久，1年半了后，伊去考研究所，
正正考到成大研究所，伫遐伊开始登去教会啊。当咱咧读上帝的话的时阵，上帝的话是圣神的感动所写落来的话。咱咧读上帝的话的人，若无迄个圣神的感动，咱嘛无法度明白上帝的意思。亲爱的兄弟，特别咱在座，你若也毋是基督徒，愿意来接受耶稣基督做你生命救主，上帝的灵会引带你。咱若中间已经是信主的父母、妈妈，你要成就拥有一个荣耀上帝的子女，大先咱都要先，咱家己想要荣耀上帝，咱才有法度影响咱的囝荣耀上帝。要荣耀上帝的第一步，就是读上帝的话，互上帝的话来感动咱。祝福在座的妈妈，对读上帝的话，逐日得到祝福，也祝福你所拥有的子女，成做一个荣耀上帝的子女。同心来祈祷，天父上帝，感谢你，互阮一个更较深的提醒。主啊，养育子女是一个辛苦的过程，嘛是你交托我的责任。阮的子女未免有时行偏差的路，要行家己的道路。恳求主帮助阮，恳求主帮助阮用听甲祈祷来养育带领阮的子女。阮也恳求你，互遮个妈妈，互伊每一摆读圣经、读上帝话时阵，圣神大大感动因，互伊甲你主有好的沟通，因的生命丰盛、荣耀，阁有智慧。安尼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